吴亦凡的女友、鹿晗女友、黄子韬女友，网友关晓彤第一次赢了。微博四子中，吴亦凡有女朋友了，鹿晗的女朋友是关晓彤，黄子韬也有个绯闻女友，只有张艺兴没有任何绯闻。近期吴亦凡和女朋友公开恋情，这位女朋友的信息也逐渐被公布出来。据说这位女朋友是北电的，并且参加过女团，当过网红，做过微商，名字更是非常的霸气，名叫秦牛正威。能考上北电的，样貌自然是不用说了，非常甜美青春。